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交通小王。这几天修了几台美的的变频空调。通过拆外基板可以看出美的的空调型号是一模一样的，然后安装年份也是一起安的，但是室外机的板的型号和室外机片都是不一样的。大家一起来看一下，这一台美的的空调就是小版的，也是35的。勾181的型号，外机型号一模一样啊，不过这一台就是小版的，而且这个空调外机片是单片的，但是管子能粗一些啊。那一台就是双片的，空调型号一模一样，外机里边东西都不一样。美的也不知道怎么生产的，这个板子明显小很多。这个散热片是在后边的，那个散热片在旁边的。这还剩了一块板，一会儿还有一台啊。这两块板子差距特别明显呢。同时安的新空调啊，型号一模一样，但是外基板明显不一样。这个就是空调型号 35WBP 勾181的。现在这一台空调换上板以后也正常运转了，压缩机开始升频了啊，升频的声音挺大的，嗡嗡的。所以说啊，都说空调变频的噪音低，其实室外机的噪音变频的要比定频的声音还要大，因为定频的转速比较低嘛。变频的一旦升频以后啊，声音很大的，嗡嗡的啊。特别是制热，制冷的时候还好点，制热的时候因为温差比较大，所以压缩机一直高频运行，嗡嗡的，跟飞机似的。现在室内机也开始吹热风了。这美的空调都这个病，室外机板一般7到8年就开始坏了，不管你用不用啊，你就是在那放着不用它也坏。